孩子如果说发烧了，有一种方法能让孩子退烧退得特别快，有很多的现在的乡村医生还在这样做，灌肠退烧。我不知道大家听没听说过？什么叫灌肠退烧呢？就是有一个管子，把一些中药啊或一些激素的药，给你通过肠子孩子直肠给进去，给进之后呢，孩子烧特别快，退得特别快。为什么呢？这些激素的药啊，它其实通过黏膜吸收，我们的直肠是黏膜，让我们吃药呢有一个肝在这儿呢，它有手关消除，然后才能一点一点的发挥作用。但是黏膜吸收特别快，但是呢，这样的给药的量啊，你的给的什么药具体不是特别的明确，容易导致孩子出现急性的肝肾功能衰竭，甚至会要命的。所以说，灌肠退烧千万不能用了啊！如果说我们的亲戚啊，或有我们知道的，告诉这个不能用了。但你说到医院里面，那么孩子发烧了，医生给你开一个栓剂塞进去，那是可以的啊，这是孩子的。然后第二是老人的。老人的这个季节呢，会有一个特别不好的一个潜意识一个习惯，换季了，入冬了，我要输入液通通血管，预防一下疾病了。没有这样的啊，不能说这种预防疾病输液，有病我们输液治病，没病不要盲目的去输液。很多老人本来心脏不好，他去输液的时候呢，可能液体过快过多，会导致心衰，或有一些老人呢，他会出现一些不明原因的一些过敏，而且输液对血管也不好。啊，使血管会变得弹性也差，一点一点都会出现一些问题了。所以这是第二是老人的。那第三个呢，还是老人的。其实有一个，我们就说简单的，可能说提个醒，老人有的时候确实就是爱拖，他不想给自己找麻烦。他感冒了、发烧了、咳嗽了，他觉得，哎，我在家自己吃点药吧，扛过去了。其实不是啊，特别是以前这个老人，他心脏不好，或者说我们的呼吸不好、心肺功能差的老人，如果一旦出现这种感冒、咳嗽，咱们直接去医院，为什么呢？这种老人很容易出现这种心衰、呼衰，因为很多老人都是这样出现的，2、3天就从一个小感冒就变一个很严重的情况了，甚至说住了院，甚至有的都要命了。所以出现这种感冒、咳嗽，就是上呼吸道感染，赶紧去医院。特别是既往这些老人呢，他有一些心肺功能不好的，这给大家去提了这个醒。很多人有一个错误误区，孩子感冒了吃药，家里边突然间孩子感冒了吃药，我没有孩子的感冒药了怎么办？我给吃点成人的行不行？绝对不行啊！你说我减半减量吃行不行？不行，孩子的药就要吃孩子，成人就是成人的，它不一样的。或者说有的孩子稍微大一些了，你比如说我们家小伙子15岁，他很胖的，就150、60斤了，他吃了这个药，按说吃了一片药，他不管用，我再给他吃一片行不行？不行，记住啊，药不能重复的吃，不能孩子吃大人的药，不能重复的多种药吃。你比如感冒药，我吃这个感冒药吃完不行，我那个吃那个吃，多种感冒药吃有可能会导致一个急性的一个就是我们叫肝损伤的药的一个蓄积。这样的案例出现过，在我身边也出现过这种案例，就是因为他吃药吃的过多了，3种感冒药一块吃加退烧药，结果一个很年轻的一个男士导致最后没办法就全身动功能脏器衰竭死亡了。所以这个大家也要记住啊，就是孩子药就吃孩子药，然后我们成人药吃成人的药。